成功教育致力于帮助有志报考美国前50名大学的学生完成自己的梦想，迈向成功的第一步，成功教育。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这次新闻的主要内容有：Go Sox， 市长吴米与州长莫甘西利参与红袜队开赛季开幕式；麻州塞格摩撒旦神庙被投放爆炸装置；人间悲剧，母亲因3岁儿子之死面临重罪指控；电脑故障致学生烧伤 ，ELA MCAS 测试暂停；麻州 Brockton 道路中央惊险大坑。Go Sox， 市长吴米与州长莫甘西利参与红袜队开赛季开幕式。昨日是波士顿红袜队开赛季，波士顿市长吴米和麻州州长莫甘西利与抵达波士顿的2004年红袜锦标赛队成员一起乘坐鸭子船前往 Fenway Park 主场参加开幕式，庆祝这支球队夺冠20周年的同时，也纪念了提姆·贝克菲尔德。提姆曾经是红袜队的主力投手，在2004年同队友一起赢得了大赛冠军，于23年10月不幸离世。麻州塞格姆撒旦神庙被投放爆炸装置。昨日，麻州塞格姆市警方与联邦调查局联合恐怖主义特遣队正在调查一起针对当地撒旦神庙的爆炸事件。据报道，一个爆炸装置于2024年4月8日凌晨4点14分被扔到了位于 Bridge Street 的撒旦神庙门廊上，造成了建筑物的损坏。当时神庙内无人，直到下午4点员工到达时才发现此装置及造成的破坏。塞格姆警方和麻州警察局炸弹小队已确认无进一步的危险。撒旦神庙联合创始人兼发言人卢西恩·格里弗斯表示，相信犯罪者很快就会被找到。人间悲剧，母亲因3岁儿子之死面临重罪指控。麻州 Chelsea 市25岁的詹妮弗·普鲁登西奥因其3岁儿子的不幸死亡而面临过失杀人及针对儿童的危害他人罪的指控。上周日早晨，警方接到报告后赶往普鲁登西奥位于 Spacer Avenue 的公寓，发现他的儿子已经没有生命反应。萨福克地区检察官办公室声明，案件详细情况将在普鲁登西奥周三的提审中被揭露。检察官凯文·海登表达了对这起悲剧的悼念，同时也表达了对这名幼童以及所有关爱他的人的深切同情。电脑故障致学生烧伤 ，ELA MCAS 测试暂停。昨日上午9点30分左右，在 UX Bridge 的 Winchney 中学，一名学生使用学校提供的电脑参加预定的麻州综合评估系统英语语言艺术练习测试考试时，该电脑发生了故障并开始冒烟，导致该学生被烧伤并被送往医院治疗。MCAS 测试被暂时暂停。学校工作人员在当时立即启动了火警警报，学校进行了疏散，安全撤离了学生和员工。该地区的消防部门随后到场进行了通风和清理，确保了学校环境的安全。撤离的学生和员工在上午10点45分之前返回了学校。麻州 Brockton 道路中央惊险大坑。麻州 Brockton 市发生了主要的供水管道破裂事件，导致一处巨大的地面坍陷。Brockton 警方表示，该事件于周二的下午3点30分左右在 Lyman Street 发生。航拍画面显示，维修工作人员正在站在一片巨大的地面开口旁边进行紧急的修复工作。由于修复工作的需要，该路段的通行在数小时内受到了严重的限制。这一突发事件对当地交通和日常生活造成了严重的影响，相关部门正在努力恢复正常秩序。以上是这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中国高考生直通美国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本科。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创建于1848年，位于美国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是一所世界顶尖的著名公立研究型大学，也是美国大学协会和十大联盟创始成员，被誉为公立常春藤大学。
威斯康辛大学享有很高的学术声誉。2023 US News 全美排名第38名，2023 US News 最佳公立学校第10名，2023 QS 世界大学排名第83名。此外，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有25位诺贝尔奖获得者和12位美国国家科学奖章获得者，他的教育学、社会学和人类学全美第一，生物科学全美第三，工科全美第四，艺术全美第11，计算机全美第12，商科全美第15。除学术强势外，该校的自然与人文环境也非常顶尖。学校位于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校园架在门多塔湖和曼诺纳湖之间，每年都被美国杂志评为最适宜居住的地方。2012年，威斯康辛大学首次来到中国，为中国优秀高中生提供一个进入该校深造的便捷通道。